也是那一脸不屈样子，从一开始就对我指手画脚的架势，说你的错字那高高在上样子，见到你的无力我抱歉没有下次。有太多的不可得，反复的纠结我，我有我要走的路，我却被一笑而过，在每日十字路口就算一切备受折磨，今天我选择不怕不闪躲不退缩，好好我紧紧头别无双手，要输，我不光要打赢。